咩么事啊？一叫妹夫开张，侬开张方面话，好渔民的到处侬开张方面话，咩话是开张？红啊的时段就明白有你打，卖有卖给准，红店，红店，时段。时段九闽，卖有卖给准，香囊岛牛内江蚵店边的，香囊岛红蚵店。时段，九闽卖有卖给准，香囊。淘澳，红就是口就是红就是口，沙子就是红店那些沙子，西端叫女姑娘，西端就是姑娘，九闽卖就是拜，卖有卖给。准没有转回来，就是买点不成，买点准香囊淘澳，新郎到了香囊淘澳，红蚵店时段九闽卖有买点准香囊淘澳。我们是人类的一份子，别人多有酒，我们多有唱。背呀哈，我们一个族，人民大团结。和谐共建创美好的家园，北至老港，北落北啊。